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呆呆。前两天我在麦卡买了我一直想买的眼影盘，还有一个我喜欢的唇釉。今天我就想用这个新买的眼影盘，还有这个唇釉来画我今天的妆容。这件衣服是我前段时间在Match 买的，然后我一直挺喜欢这个上面有绣花的这种卫衣。它这个卫衣是太空棉的，所以材质比较不容易皱，也比较厚实。我因为最近还是有点冷嘛，所以我就里面穿了一个高领的打底毛衣，希望不会特别肿。然后我今天为了搭配这个绿色的毛衣，还有我底下墨绿色的百褶裙，我今天准备画一个墨绿色的妆容。那我先给大家看一下我在麦卡买了什么。首先第一个就是这个 Too Face 的这个桃子的这个眼影盘，它真的好美啊！就是虽然我现在已经有了全职的工作，也工作了一段时间了嘛，但是我买这种就是一盒要70刀的眼影，我还是真的觉得有一点贵。可能我就是比较抠吧，但是我真的就觉得还是有一点贵。不过有这么大一盘70刀的话，其实还真的是蛮划算的，而且它的粉质又这么好。给大家拆开看一下里面。然后我里面我已经有摸过一下，其实它这个颜色里面，大部分我都知道，我用起来会还不错。但是我每次买这种大的眼影盘，我最先考虑的就是这个里面一些我最不会常用到的颜色，我能不能驾驭。就比如说它有的眼影盘其他颜色都很好看，但它旁边给你配的是那种蓝色啊、紫色呀，那个眼影盘我就还是不会考虑，因为我就真的是一个，如果有一样东西我一辈子都没办法用到的话，我就会对那个东西。就是要考虑一下。但它这个里面就是配的那个配搭色，我觉得最不经常会用到的是这个墨绿色，但它其实也蛮美的，所以我今天可能就想尝试用这个墨绿色来画一个眼妆，看一看会不会比较日常。然后我另外买的一个东西，也是我今天想要作为妆容的一部分，就是这个 Smashbox 的这个唇釉，它色号是Outlaw。这个唇釉就是他们家最火的那个脏橘色嘛。然后我那天有去试完了之后，我觉得我还蛮喜欢的，所以我就买了。可以在手上给大家试一个色。这个我在嘴上面试过了，因为我一开始就怕它会很拔干嘛，所以说我就在嘴上面先取那个麦卡试过了。试在手上面的颜色就是这样子的，就是很正的一个脏橘色。